像这样的波轮洗衣机要怎么清洗？很简单，今天1分钟教会你。第一步，把中间的小盖子撬开，然后拿一把10字螺丝刀，用力往左边一转，螺丝就松了。松掉螺丝后，双手拿住底盘，边晃边往上提，就能把底盘拿出来。快看底盘底下是不是很脏？还有旁边这个蓝色的小卡槽也要把它拿下来，这里面非常的脏，一定要好好的洗干净，包括刚才拆下来底盘也要刷干净。第二步，再往里面倒入200克的小苏打和少量的温水，过个4、5分钟后，拿把刷子把里面刷一刷，刷完记得拿块抹布擦拭一下。第三步，把刷干净的底盘放回去，这边要注意了，底盘上的螺丝要给它拧紧，拧紧完记得把小盖子盖上，还有这个蓝色的小卡槽也要记得装回去。最后倒入400克的洗衣粉和白醋，跟2盆温水，再丢一块毛巾进去，接着关上舱门，启动按钮。这边要注意一下，洗衣机的水位直接调到最高，然后开始洗涤就可以了。如果怕记不住的，可以收藏起来，以后慢慢看。